本章主要讲的是收集情报的四种关联性。讲到收集情报，那不管你是用脑力激荡法，或者说你是用应用一种模式或鱼骨图的分析法，或者你用所谓的图片的，就是卡方的一种卡片分析法，那基本上你收集一个资料到最后的话，你必须要能看出四种关联性。第一种关联性叫做趋势与数量，也就知道趋势到底是往上持平还是往下。那跟随着你的竞争对手的时候，它会有所谓的市占的扩大，那你基本上你也会有所谓市占扩大缩小，那它本身是个比例关系。那至于说它的统计工具部分的时候，你可以应用时间序列或者用整合移动平均的方式啊，整合自我回归跟移动平均的方式，就 ARMA 的方式去做处理。然后第二个我们今天讲的是分类，分类的意思，分类，那分类的话基本上可以分出类别，就是 A 类跟 B 类，当然 ABC 各种不同分类，你还可以做出所谓的阶层式的分类，那你还可以做出那种所谓的判定，就是以某一种特定的区别因子去区别说，哎，这两个之间是有不一样。就好像单纯说我们讲以 喝咖啡来讲，喝咖啡的部分的话有两种喝咖啡的目的，一种的话，早期我们在读那个多变量的分析的时候，周老师曾讲过，他说你在这做这个东西喝咖啡有两种人，一种人是所得越多咖啡喝得越多，那像这样子的方式，他喝咖啡的原因大部分都是因为享受悠闲，因为他时间很多啊，所以有越有时间，那他喝的咖啡的话是在享受，价钱不是问题，那这就属于白领跟所谓的我们今天讲的一些自营业的老板。那喝咖啡的地点通常都是喝咖啡聊是非嘛，大部分都是集中在办公室周边啊。第二个部分的时候，喝咖啡理由的话是为了提神，那提神的部分的话基本上来讲大部分都跟蓝领会比较有关。那蓝领基本上你可以发现说它跟所得的一种比较的话，是它所得相形之下越低啊，基本上它喝咖啡的数量就越多啊。为什么这样子？因为他为了提神，他可能需要24小时工作，或者说白天有个工作，晚上有个工作，他目的就是为了提神啊。那这个东西的话基本上来讲就是一种所谓的分类跟阶层之间关系。那我们现在讲矩阵啊，矩阵是属于那种系统判定系统想法啊。举个例子来讲，就是说什么样的东西跟什么样的东西是有相关的，可是它在分类的时候它基本上是复次的，也就是同一个原因它分别在不同的类层，然后它是一种类似矩阵表的方式，甚至有点类似九宫格的方式，那让我们去了解说 A 象限跟 B 象限各因素之间的关系到底它是一致的往上往下走，它之间有没有前后的关系，有没有所谓的因果的关系，有没有同步的关系。像这样的东西的时候我们就用到矩阵跟相关啊。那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有时候这就牵涉到有一点，最后一点的话是所谓的地图跟定位的关系。那地图定位关系的时候大部分都用多元尺度分析的方法来做，那其他的衡量的部分就是衡量你实际跟你认知啊。我所谓认知的意思是说，早期我在学这东西的时候会觉得还蛮奇怪的，为什么是认知？因为很多人都以为说自己怎么讲别人就会怎么感觉，其实上这是不一定的。随着你每一次的发言，随着你每一次的公开活动，你讲出来的话，你讲出来的话语，你代表的形象都会让使用者导向某一种特定的方向。有的人他喜欢说让自己感觉是越来越聪明的，或者他可能要让人家感觉他越来越成熟了，可是对一个偶像团体，其实事实上他是没有必要去培养这方面的形象。那很多人在不知道的过程当中，把自己的整个形象就跑到另外一个方面去的。就好像我们今天换一个例子，在做广告还是一样，有的产品明明很好，可是在消费者认知里为什么它会不好嘞？那他在比较的过程当中，他是不是应该会有一个理想点？那这个东西就是透过所谓的多元尺度的方式来以界定跟判定。那在我们今天在讲哦，就好像你们今天如果说你要讲到房地产，我们就要做研究啊。研究的时候，我们今天讲供需嘛。那供需的话，其实基本上来讲就是居住人口跟需求量之间的变化啊。那如果说我们今天假设一个地方的供给房屋是5000户，那在一个600万个人的当中，那这相形差它就是小。那同样的，如果说假设有另外一个东西，它也许供给10000户。但是它是在200000户的那个人口数当中哈，基本上来讲，这个就相形之下大很多。所以供需的话，它基本上它跟结构上是有关。
那我们在研究这种所谓情报的时候，我们跟母体数也有关。那所以说，当你对统计、对资料判定的时候，你比较有研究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其实这个东西，你就会去分析说，哎，到底他这讲的是所谓的居住人口还是户籍人口？有可能你居住人口是远大于这个户籍人口。而且第二个部分来讲，我们今天讲哦，你工作机会在哪里？我举个例子啊，很多可能我们单纯讲，很多可能在外面读书的学子啊，都可能在台北，可能台北市周边啊、内湖科学园区这种园区上，因为它有很多工作机会，所以导致很多人住在这所谓双北市。可是事实上的话，它可能是用租任的方式，所以很简单，它在户籍上并不能呈现出来。好，那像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在收集资料的时候，本身我们必须要去懂，哎，这个资料用这个统计方法对不对？它这样抽样母体是不是很合适？然后再来的话，我们要去研究说，这个资料跟资料之间的关联性到底属于这四种形式的哪一种。当你对一个东西掌握越高的时候啊，你就不会像人家这样讲的人云亦云，也就是说你的因素本身是有结构的，是跟时间有关的，是跟消费者定位有关的啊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的判断数据的准确性就会更高。感谢各位的收听，我是张明，我是玩笑力的共同作者，谢谢。